有个这玩意儿啊，这里面呢有电阻丝啊，就像那个汽车上那个暖风机一样，往出吹热风的。这种东西呢就属于智商检测器啊。你这种东西不值钱，你要不给用户修呢，他不乐意。你给他检查完呢，拆不完呢，有可能他会说啊贵啊，我不修买新的，就是这玩意儿。所以这里奉劝一句啊，不要说靠这个吃饭，不行啊，你要拿它当爱好就可以了。现在修理人的地位已经非常的低啊，你不给他修不乐意，你给他修呢嫌贵啊，就是这样式的，修不如买是吧？那你修都不要修了。好了，进入正题，说了一些，好了，这个是什么毛病呢？没有风啊，正常你插电以后呢，它这头会出风啊，这种东西呢以前我没少修啊，非常麻烦啊，需要那个都拆开。现在呢调到60啊，这个应该是温度，然后现在呢。你看它一点反应都没有，正常它应该出风啊。然后大家看这个，这就是低压电流表的作用。现在显示电流了，电流呢有1.2安左右的电流，这说明什么情况呢？说明这个电阻丝呢发热丝啊基本没有坏。那为什么没有出风呢？因为它这里有风机啊，有可能是风机没有供电，也有可能是风机坏啊。所以说接下来呢就要把它拆开。然后测试一下风机有没有供电，风机如果有供电 OK， 证明它这个电路板呢没有毛病。风机如果有供电，说明这个电路板没有毛病 OK， 直接研究风机就 OK 了，因为它是靠风机打这个暖风的。如果风机有供电没有转，就是风机的问题。如果风机没有供电，那么说明呢就是这个板的事儿，这就需要报价了哈。现在这个电流呢是有的。然后呢，感觉呢，这个暖风机呢有一点点热量啊。我先拔了，这种暖风机呢是靠那个风扇往出打的一个热量，所以说你不用风机呢是不行的，热量当然也是不够的。下面呢就给它拆开，让大家看一下。说一下这种东西怎么拆啊？首先呢，你要把底角这4颗螺丝给它拆掉，它这个让人拆过，正常这顶上有个胶皮球之类的，我没看着，应该让人拆过、检修过，应该是上个修理工检修过。然后呢，这就是一块电路板啊，这非常简单啊。这个黄色的呢，这个安硅电容呢特别容易坏啊，还有周围的电阻，这个再说啊。然后呢，咱们就看到里头了，这里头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啊，你要想要不我说很麻烦吗？你看到它的主体呢，这个明显就是个风机啊，然后这头呢就是它的发热丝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呢就是它的风机，大家能看着吗？隐隐约约能看到的风机。然后呢，你需要怎么看呢？你需要把这壳呢继续拆啊，这里头呢有螺丝，把这个螺丝都拆出来，然后就看到风机了。然后测量这个风机的供电啊，机器在通电的时候看风机有没有供电，供电如果有 OK， 基本就是风机坏了。然后当然这个风机怎么说啊，有便宜也有贵的，这就需要跟用户报价了，因为用户的普遍心理动不动就不修啊，我这个东西我不值钱，那你找修理工修什么修，对吧？修还怕挨宰，甚至花几十元都嫌贵啊。这里不说了，然后下面呢，我把这螺丝卸开啊，咱看主体卸呢，就这一颗螺丝往下卸啊。这个呢就是它的风机啊，一般呢只要插上电压电流表有电流的情况下呢，基本上都是风机或者风机供电的有问题啊。这个呢就是风机的插头啊，它是从这个板子上过来的。这个风扇供电呢有直流的有交流的，不一定啊。大家看这一排线呢就是电阻丝啊。电阻丝呢一般情况下是2根线，当然也有3根线的。它这个呢其实多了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温控器啊，大家看了吗？就在这个位置，这跟风扇没有任何关系啊。所以说呢，下面问题呢，咱们把风机拆下来看一看，一般风机上都会写，看看这个风机呢是交流的还是直流的。然后呢，单独测这个，当然有的可以测，有的测不了，因为有的板子呢没插风机是自动保护的。咱们先看一下这个风机啊是多少伏的，然后单独给风机上电，你就知道是风机的问题还是板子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如果是直流的，就用可透电源夹它；如果是交流的，就用220怼它。很简单。大家好啊，这个呢风机就拿下来了，我想看看多少伏，它没有写啊，没有写多少伏。大家看多麻烦，拆这个风机需要把这盖拿下来，拿下这盖以后呢，这个风机和这个发热丝呢连在一块儿，然后搁发热丝上拆下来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这地方没有写啊。然后呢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发热丝啊，哈，上面有这种灰状的污渍，这也不行啊，这容易引发
时间长容易引发风扇过保护，所以说这灰尘呢也要轻一点。遇到电阻丝不热的时候呢，要先看一下这个温控器啊，这顶上有一个温控器。然后呢，现在咱们说重点，这个风机你不知道多少伏怎么办呢？一般情况下都是交流的，但它这里没有写，对吧？那么你就需要看那个电路板的线路，没错，把这个板子呢拆下来，怎么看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即使是个零基础也能找到，知道它是交流还是直流。大家看，这个风扇这两根线，这个叉子呢是插在这个板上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咱们把这个叉子拔开，然后翻过来，咱们看这个叉子啊，叉子呢有两个点，看到了吗？一个点呢是往这个排插这去的，啊，排插这去的，是往控制板去的。还有一个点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个点啊，这个点呢是奔这儿来的，看到了吗？奔这儿，也就是接到火线上，看到吗？接到220的一根线，看这个，这是安全开关，安全开关一端呢接在这根线上，接在220的另外一根线上。所以得出结论呢，是不是啊？这个风扇有一端呢，它是那啥，它是接在那个交流220上的，所以说明呢这个风扇呢是一个交流的。咱们拿交流电怼它就行。然后呢，大家看，现在万用表呢打到交流700伏了，然后测量风扇这个叉子这儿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呢是有196伏电，我们这电压有点低啊，所以说明呢这个电压低不是说这个板有问题，是我们这块供电的问题。大家看这个表201伏，说明呢这个板呢是基本正常的。大家看这个风机啊，我刚才大家看我扒拉一下才转，说明这还是风机的问题。风机内部呢有些接触不良，就是说那个轴呢转子和轴瓦呢可能接触不良。我刚才扒拉一下才转了，说明这个还是风机有问题啊。咱们呢可以换风机，也可以修，当然需要跟用户沟通。修很简单，把这个风机拆出来。刚才我扒拉一下它才转的，大家知道了吧？所以这个问题呢就是风机的问题，这个风机就是交流的，看到了吗？我这两端呢是交流220伏。这个发热丝啊不能长时间通电，我给它关了。所以说明呢这个就是风机有问题啊，有时候转有时候不转。刚才呢大家看了吧，可能没看仔细啊。风机这供电呢有供电，我这个风扇有要转的那么一点点意思，但是呢有要转的那一点点意思，但是它就是不转。然后我用手呢扒拉一下它才转，大家看到了吧？这就是一个隐患。所以说这个风机呢要么换要么修，对不对？当然这要跟用户报价啊。然后呢它这个呢闭了以后它还转，这叫延时送风啊，就像那种老式850热风枪延时送风功能。因为你关机的时候呢这个发热丝还是有热量的，所以说需要用这个风扇把这个发热丝热量给它打出来，防止把这个发热丝弄坏啊。这是延时送风，不是说它有毛病，看它也关了。然后呢就是这个样子。下面呢就修这个风扇，或者是跟用户报价换风扇啊，很简单啊。这种呢绝大多数都是交流的，当然有些高级的这种换汤不换药啊，有着高级的这种小暖风呢它也有直流的，当然电路板比这还复杂啊。